17日的二十时到20日的二十时，这三天的过程降雨量达到了617.1毫米。小时降水和单日降水均已突破郑州1951年自建站以来的历史记录。郑州常年平均全年的降雨量呢，也就是640.8毫米，也就相当于这三天几乎下了以往一年的雨量。打电话给俺三姨，叫俺三姨报警。现在应到哥们那走肩膀。没事啊，没事啊。